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镜片600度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个包裹，这个包裹是一位粉丝发过来的 AirPods 耳机。故障的话，目前还不是很清楚啊，跟我说过，我不记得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。好，这个耳机我们看一下，打开，好，闪白灯。闪白灯一般是可以跟手机连接的啊，现在也闪绿灯，绿灯在闪。我们拿出左耳，还是在闪；拿出右耳呢，好，不闪了啊。放入左耳，好的，不闪；放出右耳，好，再闪。那么我们大致可以判断出，这个耳机的话就是右耳闪灯，充满的话闪绿灯，没充满的话闪这个橙色的灯。我们先单独放右耳，我们按后面的按键看一下。好，不可以闪白灯啊，我按了啊，不可以闪白灯，是不连接的。好，我们单独放左耳，好，是可以亮这个白灯啊。好，但是按的话，由于单只耳的话，可能白灯是不闪，不容易连接啊。好，我们准备一个盒子啊，这个盒子是好的啊，也是闪灯的啊，那说明这个右耳的有问题。右耳有问题的话，闪灯我们先排除一下是不是耳机里面的电池问题。耳机如果是电池问题的话，也会造成闪灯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用热风枪把它给加热。左耳先不管它啊，热风枪给加热，加热是100度。加热我们用万音表来量一下它的电压是不是正常的。好，吹了大概有3分钟左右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从这个字母的方向往上扳啊。好，还是不太行，我们再继续吹。好，刚刚又吹了2分钟啊，应该可以了啊，可以了。3.5伏，3.5伏啊，不到3.6。我们的外挂电池试一下嘛，像这种电压的话比较悬啊。我们先外挂电池，我们先把它负极给去掉。好，这样我们就焊好了。焊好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插座摆成一个这样的形状啊，可以让它放回到电池仓里面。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看到底是不是这个电池问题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拿走。我们先拿一个右耳啊，看一下是不是电池盒的问题啊。啊，是不闪灯的啊，说明电池盒是没有问题。好，不闪灯了啊，挂个电池就好了，可以看到，好，是可以的啊。然后我们右耳把它拿出来，拿出来之后呢，我们这样捏着看一下，会不会有那个有这个标志啊？大家看到吗？那说明这个右耳啊是因为电池的老化造成它闪灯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左右耳都一起换一下，然后电池仓粉丝也要求把它给更换一下，我们一起都给更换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行更换电池，我们先给它加热。更换电池的话，我们用这个镊子，这种镊子啊，镊子把它前面给这样约弯一点，就把它给扳弯一点，正好能卡住电池里面的孔。这个拉电池效率是最高的。拉出来的时候呢，出来越多，放得越远啊，防止外壳变形。好，这样就行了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
那接下来我们开始把右耳也烤一下啊，左耳讲错了，左耳也烤一下，等回来装电池。好，这个电池就已经装好了啊，还没有封胶，因为我们要测试它有问题才能封胶。可以看一下，好的，没问题啊。然后我们拿个手机过来，然后把这个孔给堵上，看一下会不会出现那个标志啊？出现耳机标志啊，说明这个右耳啊现在已经修好了，电池也正常了。啊，我们测试一晚的话没问题，我们来给它封胶就行了啊。还有这个电池仓电池的话也要更换，这需要跟粉丝沟通一下啊，因为之前的话他不确定换不换，沟通一下我们才换啊。视频我们就不拍了。这个左耳一样的，同样的方法换个电池就行了啊。在此的话，由于时长的原因呢，我们也不拍了。好的，感谢你收看本期的节目，下次节目我们再见，拜拜。